完犊子了，这让你们这帮瘪犊子彻底给整完犊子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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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整完犊子了，所有都被一笔带过。他曾说的话有没有兑现？他现在又站在谁的对面？谁又让你站在暴雨中街角领个整夜？当女主人上厕所没纸时，欧文，厕所没纸啦！在一瞬间有一百万个可能，该向前走或者继续等。当男主人上厕所没纸时，欧文，厕所没纸啦！人在没人前有事不要学，所有精神小伙儿全部听听。是谁天黑路滑，这社会复杂，你往高处爬，我就不需要人来操场。养条狗吧，狗是唯一一种能用金钱买到的爱。无论你加班多晚，坚持等你回来的会是你家狗。无论你遭遇怎样的危险，义无反顾挡在你面前的会是你家狗。无论你遭遇怎样大的贫穷或重大疾病等生活变化，对你依然不离不弃的会是你家狗。你的听说狗子听到这个声音会歪头杀。我会在你身边，你左右，却不会回头。你的落心心太公，地中海推那名字念用，又放工打苍梦，外卖菜鸡群两人两英雄。如果晚上不吃东西，冰箱里为什么会有灯？如果零食不在零点吃，零食为什么加零食呢？如果体重没点变化，秤的存在有什么意义呢？真相永远只有一个，该吃该喝喝。有幸与你相爱，余生为你而来，有幸命运安排，要和你一起看花海。有幸真爱，狗子居然快比我高了。该有肉的地方有肉，该瘦的地方也有肉，小姐我这种身材叫做 beautiful。 该害羞的时候害羞，成熟的时候成熟，你喜欢萝莉还是大摩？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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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不在零点吃，零食为什么加零食呢？如果体重没点变化，秤的。